男人过完年第一天上班，机器就出现故障，他刚停下来检查，却已经被眼尖的小组长盯上。听到这里，小组长立刻上前，伸头进去查看，发现是自动门被站板挡住，他竟然让男人钻进去修理。男人都懵了，里面可是能致人死亡的高辐射区域。为了能保住这来之不易的饭碗，男人硬着头皮钻进机器内部，谁知他刚挪动站板，尖锐的警报声引来众多工友，他们努力着想救出男人，谁知小组长害怕受到牵连，竟然选择让所有人离开，派出机器人清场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一台机器人出现，如同拖拽货物一般把男人拖出机器。此时的他早已失去意识，机器人将他带进隔离病房，强行唤醒男人，并告诉他因为身体遭受